反正这公鸡的柿子也好吃，大批下的柿子能不好吃吗？你夏天没吃上什么柿子？捏哪儿啊？还有啊，有点短呢。哟，我还捏不动。你咋捏的？我就这么捏的。你就捏一点小口就行了。捏一点小口。轻一点。哎。这十号还有，还有后面。嗯，一块吧。他能老到黑龙江了，他能绕绕着道儿，那你不知道，他从别的地方走走，别老走这一趟线儿。你上黑龙江了？那黑龙江的，农产农业，要不你再刮刮一场两场，等你再刮一个就行了。黑龙江卖的刮大风，全卖出去了。不好吗？不是刮好了，那牌子这家牌子那家牌子，你是指哪个料的料？毛豆熟了，花生也熟了，先泡一会儿就进眼睛了，吃。好不好吃啊？拿小鸡回家，不要，你叫我妹妹吗？